这个靓丽的女孩正在和母亲逛商场，一个陌生男人竟偷偷拍下了女孩的照片。男人自称是某知名导演，看中了女孩的潜质，听说女儿能当明星赚大钱，贪婪的母亲顿时心花怒放，却不知道自己正一步步将女儿推向万劫不复的深渊。女孩名叫陈德宝，由于父母离异，她从7岁开始就一直跟着母亲李如长大。如今17岁的陈德宝已经出落得亭亭玉立，可他的性格却十分懦弱，凡事都要听母亲的，而这都跟他混乱不堪的家庭关系有关。原来陈德宝的父亲和哥哥都生性懒散，没有一点上进心，母亲又视财如命，当初李如就是忍受不了贫穷，才带着女儿跟别的男人跑了。怎料这个男人后面竟抛弃了她。由于生活所迫，李如不得不伸手向前夫要钱。这次他便是以女儿入围网络小姐比赛为由，找前夫拿钱。然而陈祖奇却根本不看好自己的女儿，哥哥陈德生更是觉得参加比赛是在浪费钱。李如闻言顿时怒火中烧，斥责父子俩兄长不像兄长，当爹的更是没个正经。不料这却彻底激怒了陈祖奇，立即出言辱骂李如。两人很快又因陈年旧事大打出手。他们从没想过，残缺的家庭环境早已影响到了子女，而懦弱的陈德宝更想不到自己有一天会成为家人的摇钱树，最终堕入万劫不复的深渊中。离开的时候，陈德生突然建议母亲让妹妹放弃选美，去做大老板的秘书。一听对方是加油站的大老板，李如顿时来了兴趣。虽然知道自己这个儿子一向不靠谱，但怀着宁可错杀3000不可放过一个的想法，李如还是让女儿盛装打扮来到面试地点。然而陈德宝怎样都想不到，今天要见的人根本不是什么大老板，而是哥哥陈德生的债主。见陈德宝颇有姿色，这个叫奎哥的男人当即答应免掉陈德生债务的同时，还能再借一些赌资给他。陈德生顿时是喜不自胜，而陈德宝这才意识到亲哥哥这是想拿自己还赌债。愤怒中，他直接叫来母亲李如，得知原委，李如对着陈德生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谩骂，怒斥儿子没有良心。可陈德宝做梦都想不到，接下来自己竟会被亲生母亲出卖，沦为赚钱工具。原来李如的生活作风也是混乱不堪，有多少钱花多少，看着女儿越长越水灵，就总想着怎么让手上这颗金子发光赚钱。近期又想带陈德宝去香港购物包装一番，陈德宝将这些苦水都倾诉给了自己的秘密男友阿峰。阿峰则一直想让陈德宝继续读书，两人便约好从香港回来后就一起找学校。可他们万万料不到，这趟香港之行竟是他们的爱情走向灭亡的开始。母女俩在香港购物期间，一个陌生男人盯上了他们，还偷偷拍下了陈德宝的照片。见李如囊中羞涩，他直接慷慨地为其买单，这很快赢得了李如的好感，几人就有了第一次面对面交谈。男人自我介绍是香港某电影公司的导演，人称小生力导。这次特意接近母女俩，竟是因为他看中了陈德宝的潜质。原来公司近期正在拍摄一部青春片，正在物色第一女主角，而陈德宝的形象和气质就跟这个角色非常吻合。先前他已将拍到的照片发给投资人看，投资人未看到本人就马上同意了，显然也是非常满意。可陈德宝对拍电影却没有丝毫兴趣，李如也怀疑对方的可信度。可就在这时，力导突然提出公司可以先支付定金签合同，见钱眼开的李如瞬间被吸引住了。而为了表示诚意，力导这次给的定金足有10万。拿着存有10万块钱的银行卡，李如是兴奋激动不已。由于陈德宝尚未成年，合同得由李如来签。见陈德宝还是兴趣寥寥，力导紧跟着又提到了电影后期还有分红的事，这马上将李如拿捏住了。兴奋的他不顾女儿的反对就要签合同，却发现合同全是英文。力导见李如迟疑，便面不改色地表示英文合同是公司要求，实际内容就跟他刚才说的一样。此时的李如满脑子已经被钞票填满，不疑有他，直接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殊不知自己正一步步将亲生女儿推向深渊。因为签完合同来到片场后，母女俩才知道力导所谓的青春片竟是一部艳情电影，拍裸露镜头时还禁止有家人在场。陈德宝闻言顿时大惊失色，马上让母亲归还10万块钱的定金。他是万万不想拍艳情电影，可母女俩却低估了力导的手段。按照合同规定，两人如果毁约，就需要支付高达100万的赔偿金，否则就得吃官司坐牢。看着自己的亲笔签名，李如这才知道自己着了对方的道。慌乱中，她马上打电话想让前夫以及儿子来解救他们。
然而陈祖奇根本不管母女俩的死活，无奈中，陈德宝只能被迫完成艳情电影的第一场拍摄。经此意外，陈德宝的身心受到了很大的打击。回到酒店后，对着母亲就是一顿痛苦埋怨。然而李如此时的态度却发生了天翻地覆的转变，她竟旁敲侧击地暗示女儿将剩下的戏份拍完。表面上是担心毁约要负法律责任，可实际上想的却是女儿如果能一炮而红，那后面将是片源不断，财运亨通。见女儿不肯答应，李如甚至以死相逼，陈德宝无奈只能妥协。此时的陈德宝还不知道，在前方等待自己的将是一场无法挽回的悲剧。没多久，陈德宝主演的艳情电影杀青了。凭借着陈德宝单纯靓丽的外表，这部影片果然拿到了不俗的票房。母女俩履行了合约，厉导也毫不含糊，大额的购物券、名牌首饰和手袋说送就送。李如对此事兴奋不已，瞬间又嗅到了钱的味道。可陈德宝却是厌恶不已，只想尽快回家。殊不知，身边有个贪慕虚荣、见钱眼开的母亲，她的噩梦才刚刚开始。一心想培养女儿赚钱的李如，这次尝到甜头后，已经渐渐迷失。一回到广州就享受了起来，有家不回，偏要租高档公寓住。由于电影越来越火，香港竟有记者闻风赶来采访。面对记者问是否在意女儿拍大尺度电影的尖锐问题时，满眼金钱的李如不仅毫不在意，还直夸女儿有天分。可陈德宝对突来的名利却是恐惧不已，她偷偷找到了男友阿峰，以求片刻的安宁。面对男友的关心，陈德宝内心慌乱不已。他不敢告诉阿峰自己拍艳情电影的事，只是催对方尽快给自己找学校一起读书。此时的阿峰还不知道，自己的女友正在渐渐迷失。自从陈德宝爆红后，父亲和哥哥对他的态度是360度大转变，连许久不曾联系的亲戚都上门巴结。陈德宝在外是当红玉女明星，在家也成了一块至宝，所有人都对他众星捧月。而就在这时，香港的厉导打来了电话，称好几个投资人都想找陈德宝拍电影。李如顿时兴奋不已，马上催女儿好好休息，要尽快赶去香港接戏。不料陈德宝却第一时间拒绝，并跑到房中打电话，再次催男友找学校的事。这次他是铁了心不想再拍电影。然而他不知道，自己的母亲此时已经被金钱冲昏了头。见苦劝无果，鬼迷心窍的李如直接找到前夫商量，几人竟开始合谋算计自己的亲生女儿。很快，李如便谎称自己身体有恙，得去香港治疗。而这次连陈祖奇父子也跟上了，说是去陪护的。然而他们到达香港后，却径直将陈德宝带到了电影公司。陈德宝这才意识到自己被骗了。可悲的是，厉导昨天就将合同寄到了广州，李如和前夫竟背着女儿签下了协议。如今将陈德宝骗到香港，就是想逼对方就范。陈德宝稍有不从，他们就拿毁约坐牢一事威胁。陈德宝最终只能被迫妥协。此时全家人都已经将他当成了摇钱树，在丰厚的片酬面前，所有人都红了眼。不顾陈德宝的反对，一口气签了好几部艳情电影。无助的陈德宝第一时间偷跑回广州找男友。而这次不堪重负的陈德宝，还是将最近的遭遇告知了阿峰。得知女友拍过艳情电影，阿峰瞬间迟疑了。陈德宝见状顿时急了，此时他已经将阿峰视为自己唯一的亲人。为了守住男友，陈德宝再三保证自己不会再接拍电影，阿峰这才心软了下来。可他不知道，两人间的爱情早已危机四伏，而接下来的一场意外，更是将这一切彻底粉碎。得知女儿是为了阿峰而放弃拍电影后，李如几人对这个挡财路的阿峰是恨之入骨。此时电影公司又急着要人，焦急中，李如竟想出了一个恶毒的办法。他竟拿着一份伪造的合同，私下找到阿峰，告诉对方所有的艳情电影都是陈德宝自愿接的，合同也是他亲手签的。他的目标是想做第二个国际章。为了让阿峰彻底死心，李如甚至污蔑自己的女儿不止一个男朋友，并且个个都有钱有势。回广州找阿峰只是念旧情而已，女友接拍艳情电影本就是阿峰的隐痛。如今李如的话更是直接击溃了他的心理防线。愤怒的阿峰很快找到陈德宝，决绝地提出了分手。无论陈德宝如何解释，他都不肯相信。陈德宝最终还是失去了自己唯一的精神支柱。李如和前夫几人如愿骗回了陈德宝，却不知道陈德宝的心从此刻开始已经死了。
回到香港后，陈德宝就彻底放纵自己。在厉导的安排下，他开始接受投资人的潜规则，所拍电影的尺度也越来越大。就算是与多名男演员共同出演艳情电影的要求，陈德宝也是毫不犹豫地答应。失去挚爱后，陈德宝显然已经彻底放弃自己了，经常应酬到深夜才回来。看着女儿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，作为母亲的李如这才开始担心，想让陈德宝爱惜自己的身体。陈德宝却歇斯底里地讽刺李如，他的身体只是李如赚钱的工具，而床更是他赚钱的地方。如今他已经如李如所愿了，李如没有资格再管他。陈德宝的话语间充斥着对母亲深深的怨恨，可他沦落到如今这般，却已是无力回头了。没脸再回故乡的陈德宝，最终将母亲赶回了广州，并答应对方会定期将片酬寄回去。然而李如万万想不到，没多久他就失去了女儿的消息，最后竟在小贩贩卖的光碟上看到了已经堕落不堪的女儿。而接拍大尺度电影还仅仅是开始，随后他又在报摊上看到了女儿未婚先孕染上毒瘾的丑闻。李如无法接受这一切，崩溃中她找到了前夫父子，想让他们一起赴港找女儿。然而此时的陈德宝已经是臭名远扬，父子俩竟都急着与之撇清关系。无奈中，李如只能到香港报警，称女儿失踪了。不久之后，李如总算等到了香港的来电，可结果却让她绝望了。陈德宝竟因产后抑郁跳楼身亡了。当李如赶到香港时，等待她的只是一具冰冷的尸体，以及陈德宝生下的孩子。陈德宝就这样草草结束了自己短暂的一生。由于查不到孩子的生父，李如只能将孩子带回广州。再次面对记者采访时，他早已没了当初的意气风发，只剩下追悔莫及的羞愧。陈德宝的凋谢显然是李如几人一手造成的。陈德宝在自己的遗嘱中未留下半分遗产，有的只有他对父母三人的口诛笔伐，字里行间无不透露着无尽的怨恨。而抚养他留下的孩子，对贪婪的几人来说，或许也算是一个报应吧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欢迎长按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